今天飞这个1载60厘米的遥控孔雀。咱们之前有一个遥控老鹰，这俩外形是一样的，只是涂装不一样，这个颜色比较鲜艳。咱们准备启动，开始扑腾。好，我这边轻轻一抛，走喽。好，低飞，低飞，低飞，非常漂亮啊，非常漂亮。往右拐，哎，后边，后边是一群胖蚊子，什么？看着没，看着没？这样的遥控鸟大家喜欢吗？